美女杀手，请你喝咖啡吗？我只喝水。却不减温柔，输了他也不能。一个滑步，听尽女人心声。他们在想什么，我全都听得见。改编自好莱坞爱情喜剧《偷听女人心》，太真了。看来他还挺了解女人的嘛。You are the most beautiful two-legged panther I've ever seen。我知女人心，10月2日天映频道独家首播。